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这个视频给大家分享的是用 Stable Diffusion 进行 logo 延展海报设计的一个思路。像这些图都是我用 Stable Diffusion 跑出来的，效果非常不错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这些全是我在这个 PPT 上边随手打了一个 logo 这样的一个字样设计出来的。然后像这个是用苹果这个 logo 设计出来的。这个是俯视图，大家可以看一下的。然后这个是用抖音的这个 logo 设计出来的。这个呢是我用 Stable Diffusion 进行字体的一个设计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还是比较好玩的。那这些是怎么去做的？我们可以看一下。到底是怎么样的？首先我们肯定是要准备素材，对吧？这些素材尽量是这种黑体白字的，当然彩色的也是 OK 的。主要是你图案要简单一点，它效果会更好一些。像这些是我在 Word 文档里头随手敲的，当然你也可以用其他的一些工具去制作你想要的一些素材。比如说我在这里新建一个 Word 文档。然后在这里头去输入你想要的一些就是东西，肯定这个要改变它的一个大小。然后呢，你可以改变它的字体，比如说我用这个华文行楷，然后你可以用截图工具把这个截下来。当然这里有一个换行符号，你可以进行隐藏的，比如说点这里的文件，然后最下边有个选项，然后这里有个显示，你可以这个段落标记。然后你可以取消勾选，确定，它这个地方就没了。当然这里还有一个光标，光标的话你往下，然后它上边就没了。然后你再用一些就是说截图的工具把它截下来，就是这样，可以看一下。当然我们还可以改变这个大小嘛，比如说768/512的大小。可以看一下，我们就可以把它截下来了。当然我用的是这个 PicPic，然后当然你也可以用其他的截图工具。而且在这里你可以选中它，选中了它之后你反色，它也可以得到黑白色的，就是黑底白字，像这样的一个就是图也是 OK 的。然后你把它保存出来就可以了。我就不保存了。然后比如说你也可以在这里头去直接弄成黑底白字。就是你在这个设计里边，然后这里有一个页面颜色，你可以把这个改成黑色，你可以看一下，它就是这样黑底白色了，都是可以的。然后你制作好了你的素材之后，我们到 Stable Diffusion 这个地方来，然后这里的模型你可以选一些写实类的一个模型，比如说我这里就选的 Child Mix 这个模型，然后下边我们打开 CTRL+Net， 把我们刚刚制作的这些素材拖进来。比如说像这个，我就拖这个 logo 吧，这是我之前制作好的黑底白字的这样。然后我点这边启用，完美像素建议勾选。然后下边我可以采用一些就是边缘检测的一些算法，比如说像 Canning 啊，然后线稿啊、Soft Edge 啊，然后涂鸦等等都是 OK 的，大家下来可以试一下。比如说我用这个涂鸦，然后这里呢，如果你就是这种黑底白字了，然后你可以直接用第三个这个预处理器，它就可以100%的去还原这个，就是说这个你的字符。你可以看一下其他的预处理器。可以看一下预览效果，它这个的话就是会有更多的一些设计，可能不是100%的去还原你的这个字符。那我就选择这个，然后其他的我们可以默认。然后弄好了之后，上边我们就要写一些你想要的一些提示词了，比如说像我之前用的，我给大家去看一下，就这个吧。这个就是一个很简单的提示词，前边是一些质量的提示词，然后这边呢是晚上烟花，然后户外，就很简单，对吧？然后下边的一个反向提示词我就更难了，我就用这种嵌入式的 embedding， 然后它反向提示词里边的，比如说不好的艺术啊，然后还有像这个啊，我就用这个代替了。大家如果你想详细一点也是 OK 的。然后好了之后，下边你可以更改你的这些采样方法，比如说我就用这个，
然后采样迭代部署，大家都可以去更改，根据自己需求去设置就行了。大小的话，你一定要跟这个大小一样，就是点这里的箭头符号，然后这个大小就上来了。然后其他我们就不用更改了，我们直接点生成。好，生成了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这个就是它的这样的一个效果图，还不错，感觉。然后当然我们还可以去更换大模型，然后去改变它的画风，或者加入一些 LoRa 呀等之类的都是 OK 的。比如说像我这里，我就改这个，就是半写实的2.5D 的一个模型。我们可以看一下效果。当然这个我们把这个改掉，然后这个提示词我用之前我的这个提示词吧。然后我们可以在这里加入一些 LoRa，我就用这个盲盒的这个 LoRa 吧。好了之后，其他我们都不用更改。当然，你有需求你可以更改一下。我这里都不更改了，我直接就生成。生成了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就是这张图它效果还是 OK 的。当然的话，你可以下来自行的去改一下你的这边提示词以及你的大模型和 LoRa，然后去改变它的一些画风之类的。当然，我们在这个地方还可以去借助之前给大家去介绍的这个提示词工具，比如说像这里我去输入一个正向，就是一些关于质量的词嘛，然后这边我再去加一个 LoRa 吧，我先加一个盲盒的 LoRa，然后呢，我再去用这个就是这个提示词工具，点它这个地方，然后在这里我们去选择这里的魔法系。然后这个地方你就可以去选择你想要的一些魔法了，比如说这个冰火法，我点它，它就会在这里去生成相对应的一些提示词。生成好了之后，其他我们都不需要去更改，然后我们直接点这里生成。好，生成了，你可以看一下这张图，效果还是非常不错的。这个就是我们用里边的魔法系，当然我们还可以换，比如说像我这里还可以换这个森林法，然后我再去点生成。好，生成了，你可以看一下，效果还是可以的。当然，如果你觉得你的字和背景不够贴合，像那种贴上去的一样，那你下边可以多采用一个 ControlNet 的一个模型去控制。比如说，像我把这个 logo 同样的拖进来，然后点这里的启用完美像素，然后你可以采用这个 Dips 这个空间关系，因为你如果字像贴上去一样，那说明肯定是空间关系的一个问题，就用这个 Dips。然后这个采样的一个方法，如果你想你的背景要简单一点，你就可以用后边这两个，比如说我就默认这个吧。然后但是如果你不想你的背景太控制的太严格了，那你这下边就是它的一个权重，还有它的引导的一个时机，可能都要去改一下。比如说我这个就改成0.5吧，然后我在0.3的时候就退出它的这个控制了，然后我们再次点击这边哦，这个地方你要去固定它的一个种子，你觉得这个图还不错，你可以固定它的种子，然后再点生成。好，生成的你可以看一下这张图片，它会更有空间感一些。当然，生成好的一些图片，你可以发送到图生图里边，然后呢进行放大，然后使用这个 ControlNet 里边的 Tile 模型增加一些细节，提高这个图的一些质量。当然，我这里就不去演示了。大家可以下来去试一下，然后你做好的图，你还可以放到 PS 里头去精修，加一些字呀，或者是标题啊等等之类的，那么就是一张海报了。那么是这个方法。当然，除了这个，我们还可以去做一些，比如说这个我们先不启用，像之前我们的这种图形的 logo，比如说像苹果的这个，然后我们同样可以看一下，这个是它的预览图，其他的我们都不改，然后我们把这个上传上去，就是它的一个大小。当然，这个分辨率确实有点低，我们可以放大一些。我们先锁定一下这个比例，放大，就是放成512吧，就是这样的一个比例。然后其他的这个我们就取消。然后这里我们肯定是要去改它的一些提示词的。比如说，我们就用之前的这个提示词，
就是这个提示词写的很简单，前边儿是一些就是常见的一些质量的词嘛，然后海上岛屿、建筑、植被，然后它是鸟瞰图，从上边儿看的，然后这些就是简单的写一下。反向提示词还是这个，我就不改了。然后下边儿我也用不到这个，下边的这个我也不改了，就是这块儿。然后我可以在这里多生成几张图，比如说4张图，然后其他的我们就默认。我们点这里生成，好，生成了，你可以看一下，在这里头你选择一张你自己觉得最满意的一张图片。比如说，我就觉得第一张、第3张都还 OK，然后你选好了之后，把它放到图生图里头进行放大，用那个 Tile 模型去增加它的一些细节，提高图画的一个质量，然后再把它放到 PS 里头去精修。比如说像第一张，我这个地方我不想要，我就去精修一下，然后再去添加一些它的就是字啊、边框啊之类的，就做成一张海报了，就非常的简单。后面我就不给大家去操作了，时间的关系。然后这个大家下来去试一下，反正还是比较有趣的。当然还可以去做一些字体的设计，比如说像我这个地方，就是这里，对吧？我就传过来，就是这个。但是我是一个白底黑字，所以我要把它反转一下。我这个选择全部，然后这个要进行反转，选这个预处理器。然后模型呢，我们可以选择 Dips 这个模型，当然大家可以去试一下别的一些模型，都是 OK 的。比如说像这个 Llama 这个模型，就是法线贴图啊这些，大家都可以去试一下的。然后我们可以预览一下，它就是把白底黑字就是反转为黑底白字，就是像这样的一个就是预览图。然后其他的我们可以默认，就不用去更改了。然后上边我们肯定是需要去改它的一些提示词的，比如说这里我改成各种水果，然后在黑色的背景吧。在一些提高质量的词，就我写的很简单哈，然后再加一些 LoRa 吧，加一个盲盒的 LoRa 进去，然后就写的很简单。然后你下边肯定要去设一下的，这个大小肯定要跟这个统一，就点这个箭头，然后这个大小就上来了。然后这里不用那么多，我就少生成一点吧。然后我们点这里生成。好，生成的你可以看一下，就是用水果拼成的这样的字。当然，我这里写的很简单，你可以更具体一些。然后，比如说还可以改一些它的提示词，我就不要这个水果了，比如说我就要冰块、水滴，然后水晶吧，然后把这里改一下，这个是冰块放前边来。然后这个背景我们就用个白色的背景吧。把它也放到这前边来，然后其他的我们就不动，我们点这里生成。好，生成了，你可以看一下，我写的非常简单，它就是用水晶生成的这样的一个图，大家下来可以去试一下，就是用这种方式去做这样的一个海报的一个设计，效果都是非常不错的。今天的一个分享就到这里。